民众党总统候选人柯文哲在脸书发文表示，如果当选就会解决彰化潮间带插满风力发电机的问题，但是被经济部立刻打脸，说潮间带一支风力发电机都没有。柯P今天则称自己的用字不够精确，还酸政府很认真读他的脸书。不过昨晚在彰化开讲，涌入了2000多名的支持者，高喊阿北加油，也让柯文哲感动落泪。你辛苦了，阿北，你辛苦了。柯文哲在支持者簇拥下大进场，沿途民众不断帮他加油打气。阿北，你有很感动吗？短短100公尺走了5分钟，柯粉的热情让柯文哲也罕见在落下男儿泪，走到台上眼眶泛泪，还拿起卫生纸擤鼻涕。周日晚间彰化开讲，现场挤进2000人，给他满满力量。其实我刚才进来非常的感动，的确在这一段时间哦，我们有遇到各种各式样、各式各样的困难哦。一整天在彰化拼路站，柯文哲也在脸书发文，表示有民众反映，希望他能解决彰化潮间带插满风力发电机跟焚化炉带来的空污问题，誓言当选后一定全力处理。但没想到贴文一出，立刻被经济部打脸。那281只是海上风机，没有一只是设在潮间带。柯主席应该要清楚的了解事实再做发言比较好。提醒柯文哲网络发言应该谨慎求证，别散布假消息。事隔一天，柯P虽然认错，但话说得很酸。写成海边就不会有问题了，这是我们学艺不精，你知道，用字不够精确。不过是这样，我也发现哦，现在各级政府都很认真在读我的脸书了。本来想靠环境议题抢分，但快言快语不小心又踢到铁板。记者台北彰化综合报道。